位于四川绵阳市的西南科技大学是512汶川特大地震中受灾最严重的本科院校之一。中国文联文艺志愿服务小分队走进高校，在多项艺术活动中和孩子们亲情对话。在西南科技大学摄影培训分会场，航空摄影家田杰燕以512地震时拍摄的作品为例，给大学生讲述摄影家的社会责任与担当。青年演员保剑锋主演的纪念512汶川特大地震电影《亲爱的，我要和别人结婚了》，特意把四川首映礼办在了大学的演播厅里。书法名家张继挥毫泼墨传授技艺，为土木工程、生物学、农学等专业的学生中的书法爱好者现场指导。今天我看到了这么多同学，他们在学习专业的同时，有这么热爱中国的传统文化，热爱书法艺术，对我也是一个促进。青年演员陈晓是中国文联文艺志愿者中的一员，他和西南科技大学戏剧社的73名同学一起做起了表演拓展训练、动物模拟、谁吃到了真的芥末、信念感训练等，启发学生们的表演想象力和形体表达能力。这是我加入志愿者以来第一次做这种活动。这个模仿猫咪的这个男孩，然后他信念感特别强，我觉得他们超乎我的想象，觉得他们像是就是真的是学过表演的学生。第一次接受这种专业的演员给我们指导，觉得这是一个很难得的机会。他确实给了我们一些表演上的帮助，让我更深刻地认识到了今后该怎么去做。在艺术家访谈对话现场，文艺志愿者姜昆、戴志成、林永健、佟丽亚与同学们展开交流。当听到512地震心理援助志愿团队负责人王斌老师分享的心理援助的故事时，佟丽亚哽咽着向同学们讲述起自己在参演唐山大地震时的感受，对心理援助志愿者表示感谢。在汶川地震十周年来临之际，我们中国文联志愿服务小分队走进西南科技大学，这对学生既是一场感恩奋进的教育，对于丰富校园文化艺术生活，对于美育教育有非常大的促进作用。